农历年前封关倒数七个交易日，台股资金量能出现退潮，但指数继续挑战万八关卡。农历兔年的尾巴，还有行情可以期待吗？那就进入今天的 DJ 有事吗？照例从美股说起，最近都是财报周的高峰，下周也是热闹滚滚。这次我们访问到的国泰政企顾问部分析师蔡明翰表示，下周包括 Google、AMD、高通跟苹果都要公布财报。从上游台积电跟艾斯摩尔释出的讯息来看，科技业下游接单需求展望应该会逐步趋向乐观，对股价也会有个股以及相关族群的激励效应。摩他提醒，目前指数处于高档，而且此波美元指数跟股市资金流呈现反相关，也就是美元指数强，对债券殖利率直接联动，变相就不利股市。现阶段联准会延后降息的利空要反复消化，可能会让高档震荡的指数有过高后拉回的可能。只是科技股领头的基本面有好转的迹象，只要等待资金流的翻转。观察指标在美元指数，如果美元指数再度出现转弱，将有激励指数全面再翻多的效应。进入台股，先从封关前的大事说起，各家尾牙以及法说要进入另一波高峰。先从上游开始，晶圆双雄二哥的联电要召开法说会，线上记者认为晶圆代工产业今年会有双位数的成长，联电营收成长的幅度不会低于产业的平均。不过中国成熟制程产能开出，杀价更趋激烈，外界会期待联电在22跟28奈米的进度，带动产品组合以及获利转加。测试界面厂商影威月底也要举办尾牙，线上记者点出，影威主要的客户包括 Intel 还有 AMD， 营收占比40%，去年因为供应链陷入库存调整，营运低潮，但随两家主力客户新平台的推出，会激励测试界面的需求，今年目标应该可以重回成长。IC 设计在封关前有一连串的法说会，首先是1月30号 MCU 厂商的盛群，线上记者表示，公司库存去化已经近尾声，需求将随着消费性电子景气逐步复苏，不过主要的成长会落在下半年。另外就是 BLDC 马达控制是这几年积极争取市场的新品，展望比较乐观。紧接着是31号龙头厂商的联发科，线上记者表示，公司推出生成式手机解决方案的天玑9000，路由器品牌已经率先导入，去年下半年上市之后销售爆了佳音，今年下半年会有新一代的产品问世，展望正向。另外就是专攻网通晶片的厂商瑞昱，线上记者点出，公司今年主要的成长动能来自于整体市场 WiFi 6的渗透率提升，包括路由器以及 PC 年底的渗透率都会比目前的6-7%提高，另外就是 WiFi 7也会有个位数的渗透，是需求比较明确的应用。ASIC 厂商创意今年为微软首款自研晶片提供服务，第一季会量产，在产业趋势有利相关服务模式之下，今年营运预期会有双位数的成长。二月初还有三家 IC 设计厂商法说会要登场，分别是联友、新唐以及苦瑞。其中联友受惠于驱动 IC 价格走稳，以及 OLED 驱动 IC 在手机以及平板渗透率的成长，加上市场传言已经取得了苹果供应链的认证，有机会拿到 iPhone 16的订单。上半年营运筑底之后，下半年应该可以复苏。同样也是 MCU 厂商的新唐，因为车用跟工控的营收占比超过40%，需求相对同业稳定，公司也看好车用监控晶片组切入日常的效应。另外与微软共同开发的 BMC 晶片订单也看增，下半年旺季有机会看到强劲的成长。千金股普瑞 KY 也要召开法说会，外界看好高速传输界面升级对于业绩的激励效应，今年营收应该也可以重返成长。IC 通路厂商文业下周也要召开法说，线上记者认为，通路商库存去化，去年已经差不多了，今年会重返正常的供需。六月起，文业将开始认列新并入加拿大通路商 Future 的贡献，一个月营收可以增加30%以上，并跨足被动元件等新领域。而且因为 Future 的获利能力优于文业，营收认列在合并报表之后，对获利的贡献会更高于营收。NoFlash 厂商旺宏也有法说会，线上记者点出，因为库存偏高以及台币升值，预期旺宏上季会持续亏损，今年上半年的市况仍偏向保守，整体仍是供过于求，最快也要下半年才有改善的机会。面板厂商友达也要召开法说会，线上记者表示，一月显示器以及 TV 价格的面板率先止跌，市场预期农历年后二月的报价能逐步复苏，特别是第二季以后大尺寸 TV 会迎来奥运商机，增添市场的想象。至于笔电面板的价格止跌，可能要到第二季以后。
外界看待友达的法说，除了报价展望之外，应该也会关注并购以及车用面板的状况。磁性元件厂商联宝有个新品发表会，线上记者表示，随无线充电模组 QI1.0 系列6月底之后要停产，将全面转换到 QI2.0 的产品，新品下半年有望放量，公司间接客户主要是苹果，下半年旺季可期，加上公司无线充电模组生产已经逐步度过了学习曲线的低潮，未来毛利率有机会进一步拉升到30%水准。工业电脑厂商新汉1月底也要召开尾牙，线上记者表示，公司去年表现差强人意，但经营团队预期第四季的营运应该已经触底，今年第一季有机会向上，今年整体的展望会优于去年。中华电下周也要召开法说会，公司去年营收小增，但因为有一次性的设备汰换打消，获利持平，今年没有一次性的影响之后，全年营收获利有机会同步增长，预期今年度的财测也有机会在法说会后公布。电子压轴的是两家代工大厂的尾牙，分别是2月2号的伟创以及2月4号的鸿海，市场关注的重点还是在 AI。其中伟创除了 NVIDIA 的 GPU 基板代工站稳主要的供货份额之外，也切入了 AMD 以及 Intel 的供应链，等于是囊括三大 AI 晶片厂上游代工的订单，市场预期今年 AI 伺服器将会有倍数成长的幅度。另外，鸿海主要供应 NVIDIA GPU 模组，也得到了一部分的基板订单，相对之下机柜以及系统的订单比较少，会是今年提升的重点。传产类股方面，1月30号有工具机大厂亚德克 KY 的法说，线上记者点出，外界预期公司去年每股税后盈余应该在34到35块左右，全年营运再创新高。今年虽然中国景气欠佳，但公司靠市占率成长、线性滑轨以及电动钢等新产品，有机会带动全年营运双位数成长再创新高。台电智慧电网供应商九鼎电力，股票代号4588，会在1月29号上市。线上记者表示，公司目前在手订单仍超过7亿元，会是今年成长奠定利基。另外，九鼎的新厂已经落成，预计第四季可以获得台电的认证，产能会从每个月4万颗提升到8万颗。公司也从2023年开始布局东南亚以及东北亚，今年会有试样单出货，2025年海外贡献将明显成长。两个创新板公司的讯息也提供给听众，一个是再生医疗厂商佩尔，股票代号6949，将举行创新板上市前的媒体活动。公司创办人来自于医疗专业的林成龙教授，核心技术平台在于基因工程改造 T 细胞，也就是热门的 CAR T， 未来在临床推进的进度上也受到外界的关注。另一家也已经送件申请创新板上市，8927北基子公司的 3D 能源也有媒体活动。公司主要发展太阳能电厂、储能以及电动车充电的业务，去年已经在高雄建置多笔储能厂并上线服务，另外也在花莲美丽华商场完成充电站的部件，今年内有机会在创新板上市。最后是热门族群，封关前轮动快速，确实很难有连续性的攻势。不过我们团队为大家精选出的两个族群相对具有题材性，一个是面板设备股，线上记者点出比较指标的君豪、智胜以及油田，都是从 AOI 检测以及面板相关产业起家，近年积极布局半导体的先进封装，争取进入指标大厂的供应链。其中智胜、君豪以及君华还组成联盟，并且已经在先进制程有所斩获，接下来就要观察他们的接单状况，确认成效。另一个选出的电子支付族群，最主要也是受到 LINE Pay 的母公司联家网路，股票代号7722要登陆新柜了，登陆价格高达348块，也带动了绿界的股价想象。线上记者指出，今年会是电子支付热闹的一年，业界并称的蓝绿红，绿界已经挂牌之外，蓝星科技已经公开发行，红洋也会跟进，连带也带动了这些厂商的母公司，例如 Oh My God、 智冠以及大宇资母以子贵的题材。以上就是这周的 DJ 有事吗？没想到要封关前事情好多，今天的篇幅超过我预期，不过还是希望 MDJ 团队的整理对您投资有帮助。在此预告一下，因为封关日将至，下周五 DJ 有事吗将停更一次，但有收看粉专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我们团队在公司尾牙前一刻还在特别节目的企划开会当中，预计下周二的产业大小事会为五年做个总结，会有票选华丽转型的代表公司、最具魅力的企业主以及二代接班改变最大的珍珠股系列。喜欢跟着我们边轻松聊天边搜集产业秘辛的听众千万不要错过，那就下周见咯，拜拜。